女团 BLACKPINK 成员 Rosé 近日特别登上新韩综节目《盼望的大海》第一期助阵，并在 IG 贴出录影时的服装造型。只见 Rosé 身穿一袭蓝色碎花洋装，并将一头金发绑成麻花辫子垂在一侧肩上，令人不禁联想到迪士尼电影《冰雪奇缘》中的艾莎公主，因此被粉丝们封为人间艾莎。而她在群里多搭了一件牛仔裤的穿搭法，让有些人提出疑惑，裤子多少有点多余。但仔细一看，这件裙子的开叉非常高，也有粉丝留言表示这裙子开叉太高了，怪不得还要穿条牛仔裤。而一般人不会轻易尝试的穿搭法， Rosé 却驾驭的这么完美，让粉丝直呼我们穿是怪， Rosé 这样穿是仙女，果然美女穿啥都好看，意外引起讨论啊。